素媛的这个足协主席，还有包括其实陶董我们之前讲过的这个谢辉，我的这个偶像啊，我曾经的偶像，这跟这事儿也有关。没问题，叫国栋讲。讲讲哦，好，就因为这个追兵的偶像啊，追兵偶像谢辉啊，谢辉那个和东哥非常好，我和我也可以啊。谢辉是，咱讲讲谢辉啊，谢辉是中国球员里边比较有个性，而且这个球真的是也去德国啊，是留洋球员啊，非常优秀的一名球员，做教练啊，做教练也是在这个。这个他们这个年龄段也是佼佼者吧。那么谢辉事件啊，是因为什么情况？咱先从把这个谢辉事件做个引子讲起。谢辉他当时在南通知云甲级俱乐部做主教练，他要在这个一天晚上，他回家吃完饭以后啊，回家吃完饭以后九十点钟。他的朋友是一个做海产的老板，让说兄弟再出来喝点。那么谢辉也好喝两口啊，那么就去了呢，就是在这个过程中，这个海鲜店的老板呢，这个透露小视频，就是这个做海产品这个老板的朋友。那么在喝酒的过程当中，这个谢辉就说话啊，我感觉整个这个是被他们引导了，就问上港花多钱，这个夺冠2018年这个中超夺冠花多少钱，120亿，那个视频都有了，都放出来了。对，那么整个这个视频曝光出来以后，当时这个程序员呢，这个事儿曝光是这个可不是2018年的事啊，是这个程序员做了中国足协主席。这个一曝光以后，小视频录出来以后，程序员打电话找到这个南通俱乐部，就是谢辉必须下课，叫他主动下课，叫他下课，而且要道歉啊。那么作为谢辉。那么薛辉说的是不是实话？100%的实话。对，这个小视频，就这小视频。对对对，他为什么？你说那个哥们儿录视频的，那个哥们儿跟薛辉有仇啊？没有仇。那么没有仇，这就里边就有妖啊？为什么录这个视频？哎，里边出来事了啊，薇薇，再走一走啊！现在中国足协现在秘书长叫刘毅的这个家伙抓起来了。刘毅啊，刘毅这个我昨天做的功课，这个因为刘毅我就老看这个名字，我联想不到这个刘毅原来是我在重庆环岛队李章洙做主教练，他是经纪人啊，那个南非那个马克威廉姆斯是他是做的经纪人，包括李章洙，他是李章洙的经纪人。这个刘毅啊，后来而且他我看了查了查他，他首先是这个足球经纪人，又是体育产业专家，这他的名头啊，上海卫美文化发展有限公司副总裁。那么2019年啊，对，就这哥们儿，这也年龄啊，原来这个小白脸小伙也挺帅。哎，这哥们儿，咱不知道现在足协包括程序员这个做这个，他凭什么？程序员凭什么做中国这个对呀，足协啊，给我气了啊，气的就生气了。那个，然后程序员为什么做啊？这个刘毅他凭什么？他现在是社会竞争吗？竞争上岗吗？嗯啊，因为他是经纪人啊，他是经纪人，本身是经纪人，文化体育产业，他就牵扯办赛事球员，他这个作为足协秘书长，要和球队各个俱乐部打交道，他就有他的资源啊，啊这个刘毅，而且这个刘毅和谁关系好呢？和
啊，谷局长，谷农文的谷中啊，谷中文的儿子做经济。嗯，啊，那他儿子做经济又有什么事呢？因为这个刘毅是谷的人。嗯，我们先停一停啊，大家有点没搞明白啊。首先是说到我们刚刚是从谢辉开始说到的，但大家没看那个谢辉的那个视频啊，其实之前我们在节目里面之前也有一期讲到过这个事情。其实谢辉那个视频当时还挺有名的。谢辉的主要的这个就是讲的什么话呢，就是得罪人的话呢，他就说上港足球拿冠军花了120亿。大家听好啊，上港足球，那谢辉曾经是在上港足球里面是做中方教练的这个一员。那么他呢跑到那个这个后来是去四川队了吧，讲这个话的时候在四川队。没有在南通之云。南通队，他在南通队的时候呢，他就抱怨说：“你看啊，人家上港足球是花了120亿啊，这个这么多钱才拿了一个这个就是中超冠军。”那么这句话呢就被记下来了，记下来呢，谁跟他记仇了呢？就是当时的这个足协主席叫做程序员。那这个程序员到底是干嘛的呢？程序员原来就是上港集团的老板，后来就是上港俱乐部的老板。哦，那个，然后呢，这个又牵扯出了刚刚这个国栋大哥讲的这个刘毅，又是一个新的这个足协主席。那这两个人到底怎么回事？他是秘书长，谢辉这话怎么回事？您继续。那个薇，他是那个刘毅，应该就是二把手，足协秘书长吧？东哥。他应该是差不多吧，足协秘书长。不是，就算不是陈述员是这个足协主席，那么刘毅是秘书长，算是干事儿。啊，这个干事儿啊，不是二把手，这是一些具体的事情。对，那这个谷农文和这个陈述员，他们俩是有不可调和的矛盾，啊，这在有些，那么这个现在经过咱们这个圈内人士啊。这个录像是谁安排人？就是刘毅和这个程序员儿子，他们安排人去录了这个录像。啊，不是，不是和谷农文的儿子。刘毅和谷农文的儿子。那么就要程序员，他不是在足协，现在足协他暂时没有事啊，他的事是在上海上港啊。嗯，他的事情是在上海上港，一个是通过这120亿，你120亿怎么花的？另外还有啥事呢？陈旭元他的儿子啊也掺和其中，而且陈旭元他的儿子是自己公司帮了包自己公司有两条大船做这个和这个上行啊做生意，就是拿他爹的资源了。对吧？对，别到上海港了，就是什么那大洋山港那些装船的那个，我也一块儿去装我两船，对吧？你们装那边八船，我也得，对吧？装我两船，对吧？这个陈述员说了算，对吧？哎，你们别都装我们的那个上港的船啊！你看看那边的那个，对吧？国栋的那个船也还不错嘛，那我看这个更快更安全嘛，对吧？也是发两个嘛，这不共产党不就这样嘛，是吧？如果国栋说的。这个他的逻辑一点错没有，没错。谢辉这个录像被录到放出来，那针对的就是上岗和程序员。哎，为什么会针对了他？就是因为刘毅到了足协，他并不是程序员的这个马仔白手套，那是狗中文的白手套。为什么是狗中文的白手套呢？因为刘毅和狗中文的儿子好。那么来了，但是呢，听程序员到了足协，没让我刘毅，没让我狗中文的儿子得意，对吧？你们干了这么多事儿，妈我没捞着什么钱，对吧？最后就给你点一炮，你看你这足协主席干的不咋地，对吧？拿120个亿也没得着，就得了一冠军，那这里边有多少烂账啊，对吧？通过谢辉的口，哎，录了像给弄出来了，那当时肯定程序员不愿意嘛。
啊，打电话，那么谢辉就离开南通之云了。那么现在什么到大连人啊，什么这些都不重要。最后的结果就是他们都是狗咬狗，啊，没有一个共产党这里面没有一个人是干净的，啊，是正常的，是都是一屁股屎。刚才说了，陈树元在足协可能没事儿，这个刘毅在足协能没事吗？刘毅在这个。体育总局能没事吗？狗中文的儿子光弄足球吗？他弄多了，他们这些人，对吧？啊，我再告诉你，这里面他们所有的人，哎，说了，在顺义华艇的第二顶的一个训练中心，那里面的黑金多了去了。这里面有个叫刘爱杰的，在顶的多了去了，光有狗中文的儿子吗？景俊涵你们知道吗？对吧，吉林省的省委书记，他的儿子掺不掺和，对吗？是菲菲，我告诉你，在共产党的体制里没有一个人，你说他是无缘无故，他们纯属扯淡，他们的背后全部都是白手套，孙子儿子女儿女婿，所有的一切你老百姓无从知道。他们所谓的扫赌了打黑了抓了人，那都是这个棋子，那都是替罪羊背锅的，什么南勇，对吧，什么这个杨一鸣谢亚龙，什么这个扯淡的，那么点儿鼻哥儿都没有，陈树元算个屁，对吧，狗中文算个屁，他们这些啊连个屁都不是，背后没有真正赵家人，分分钟办他们，对吧，他们只要现在沾上了，他们没有最后能有这次，你没有最后到了习近平那儿的关系，你们就等死吧，对吧，如果这次真有漏网之鱼，那你就说习近平踢的这个一查到底，那是放屁，对吧，你开玩笑，蔡振华怎么弄一弄就下去了，对吧，那都是跟习近平在索契握手的人，最后能怎么样，对吧，习近平都握着你的手跟你讲讲，对吧，我们拭目以待，拭目以待，一看你还不行，你算安全下岗，你们乒乓球这点烂事儿，对吧，你们搞的那些事儿可能不查了，对吧，查不查不知道，像刘国梁这个孙子，对吧，早晚的事儿，你等着，对吧，你们玩小女孩，你们弄钱，你们所谓的有公司跟什么王楠他老公，那么你们弄，包括跟那么弄电影的那些什么冯小刚啊，什么王宝强，你们别着急，一旦有你查着你们这些黑金，对吧，收钱那个体育总局纪检组，对吧，都不干事儿，对吧，你们这帮孙子都让全国老百姓骂你们吗，对吧，体育的腐败难道是查不得吗，你们老虎屁股摸不得，对吧，我们现在都是中华人民共和国你们所谓的公民吗，对吧，我们都是，我你们都是，菲菲什么王国栋你们，对吧，大家张三李四王二麻子都是，我们拿我们自己的正常的，对吧，我们来举报这些人，你们查不查，对吧，你们所有的这些黑金查不查，对吧，刘毅什么狗中文啊，儿子什么陈树元，这些多了去了，对吧，行，这个国栋你讲讲这个他们就是这些逻辑啊，对吧，他们肯定了，是吧，他们就是这蛋糕他少一块他多一块，就是狗中文，那么他儿子是做经纪人了吗，你作为你是体育总局下属的足球管理中心，你在网黑一面给儿子提供介绍这渠道，把这个外援输送，把儿子这个经纪公司做起来啊，就因为这些事儿，因为在国内这个经纪人对每一个俱乐部，这个东哥知道都是这个要这个不能，已经不可以再换人了。再换人就要出事，经纪人和这个俱乐部的这个各方面里边错综复杂，不敢换人。一个俱乐部，
一个经纪人，这个我就吃这一个俱乐部或者两个俱乐部。那么你作为古中文他的儿子，那么你不给他安排安排，是吧？那么古局长就给把你安排了，就这么，我觉得就这么简单的事啊。好，这边你看啊，对不对？国栋讲的一个重要的这个信息就是，程序员在足协的工作当中没有照顾到苟中文儿子的利益，知道吧？就是刘毅来，他妈打着上方的，就是苟中文让我来的，足协，对吧？你们这些吧，你只跟李铁的这些经纪人有联系，我的业务没开展啊，对吧？没挣上钱，菲菲懂吗？一出狗血，满地鸡毛，一地鸡毛的狗血剧就上演了，就有了什么120亿啦，什么这个，现在所有出来的就是，这个陈树元，包括那个哎呀杜兆才呀、啊，什么于洪臣这些事儿，屁股这屎多了去了，是吧？这个大的就是刘毅啊，古中文的儿子，这些利益是吧？刚才上一次国栋说过的，就是他们录了像。应该不知道你说的是于洪臣还是杜兆才啊？被人在这个录了像，就是刘健的事儿，是吧？在青岛，在青岛录像，杜兆才就他们都有啊，他们几个人都是录了杜兆才的是吧？嗯，应该是。但是有一个人还叫于洪臣啊，不是于洪臣对吧？是于洪，不是于洪臣啊？啊，杜兆才对吧？嗯，对呀、啊，菲菲，你看啊，就是共产党。包括就是中国足协啊，共产党不是这些人，他们就会被为什么信奇哥，他们的把柄全被人拿住了，是吧？我录了你的像，包括什么香港那些演艺明星啊，是吧？为什么他在给中共跪下，对吧？什么成龙啊，因为这帮孙子干的事儿都被共产党录下来，有他们的视频，对不对？所以他们不得不跪下，啊！所有的这些什么苟中文，什么程序员，什么刘毅，什么李铁，什么杜兆才，什么这些，全都有把柄在共产党手里。他们的小视频都在人手里，都被别人捏着寸蛋了。这就是最终共产党走到今天，所有的事情，他们都是黑帮的。因为什么？因为没法在大庭广众之下、阳光之下的东西没有了。刚才国栋说的，这个经纪人跟俱乐部里边，你们不要以为只有国企这么干，民企、私企一样这么干，它都是国家的钱，他们弄出钱来给俱乐部的总经理、给俱乐部的董事长。你们以为啊、姚明要什么钱？他在 NBA 了，跟他们这有半毛钱关系？是吧？他们有经纪公司，有利益，有那个人还有些钱多的吗？有一个亿，有十个亿，100个亿，1000个亿，是吧？这个东西跟钱多钱少，跟利益，跟东西，跟生存一点关系没有。这就是一个共产党的土壤，你必须这么干。你不这么干，谁让你在上面，在主席台上，谁选你当什么主席、什么主任、什么人大代表？不扯淡吗？对吧？所以他们都紧紧的勾着，只是哪天查谁，谁查谁而已，没有一个人说我堂堂正正。就像那我郝海东今天为什么敢站出来灭共，为什么敢办？因为你们什么也查不着，郝海东我没干过，所有的这一切，什么经纪人，什么什么行业大假球、收黑钱、改年龄最小的这些，我没有。原罪没有，抢劫，对吧？犯罪犯法没有啊？共产党那种人行吗？有一个算一个，他们只要查，所有的一切跑不了。因为什么？因为有记录啊！你以为菲菲随便一个，你有账啊，你有流水啊，你怎么出来的？所有的人，我今天举报一个算是一个真的，只是我不去。我郝海东今天说出来，张三、李四、王二麻子，我只要说。你们有一个敢说没有你举报我，你死都不了。我就问你一句，你们这些孩子、老婆在外面的人，
这些外汇怎么出来的？菲菲，一个一下子他们死，查他们，他们就是死。郭董，我说的没错吧？是是是，你看，刚才我一直想一个问题啊，一直忽视了。120亿人民币啊，折合就咱算八啊，1:8换欧元啊，15亿欧元哦，巴塞罗那、皇家马德里、巴黎圣日耳曼一年花多少钱？就是俱乐部运作花多少钱啊？有没有十五亿？就我现在这个，我觉得应该等小铁查查啊，这些豪门俱乐部一年能不能花15亿欧元啊？这个很可怕的。而且这15亿欧元是他们有工资帽，有工资的这个东西。上海上港是国企啊，花的谁的钱啊？120亿啊！对了，你花的谁的钱、啊？我在这里一定要问国栋大哥一个问题。你说、啊、上港他作为一个国企足球俱乐部，他为什么要花这120亿人民币、15亿欧元，然后去赢一个所谓的这个冠军？对他有啥好处？巴黎圣日耳曼2020年到2021年是收入是。营业额吧 ，revenue 是6.5亿，就是收入啊，就是还不算净利润，所有的收入加一块才6.5亿。然后一个上港，我也不知道他赚什么钱啊，就是，但是人家就赤裸裸的拿着这个十五亿，120亿人民币，15亿人民币啊，对，120亿人民币，15亿欧元，就为了。老子啥不求，就为了拿一个中超冠军，就为啥呀？一个是这个当时的领导，这时候没看那个上海是不是看重啊？上海那个是不看重？要是包子喜欢啊，包子这不是一个是他要包子喜欢，再一个120亿，你想想120亿不太好花，菲菲，你真是不太好花。真的，这120，东哥120，你说你外援一共5个外援，你算账啊，这里边的下边的这个钱就是潜规则行业规则里边太多事了，120亿都去这个流向去哪了？这个钱，菲菲，我告诉你，在中国你看见的所有的这些他们干足球的。只要查，没有一个人可以跑得了。中超、中甲，没有一个人，因为他们的都涉嫌了所有的这种把钱通过这些转会，通过运动员，通过这些规划球员，通过所有的是什么薪水、薪金，所有的这一切，他们把钱。洗了流向了一些，就是通过经纪人，通过这些外援，通过这些渠道都去真正的，你说欠薪欠了这么多为什么，对吧？你说是金元足球的罪，妈扯淡，对吧？你们的钱都花哪去了？至于花这么多吗？一个守门员转会7000万，对吧？当时那个什么张璐啊什么这些，对吧？你不是开玩笑一样吗？对吧？他周哥，他是个笑话。你老叫和世界接轨，他在德国人家那个官方网站上，咱是7000万人民币啊。咱就直接说说，你要再挂到那700万人民币，人家没有要的，直接给你从那个榜单上就给扔出去了。从哪来的？这事情真的，这不是夸张吗？咱不是说埋汰人吗？你就这样的球员就上不了榜，上怎么上？这不是你来的地方。所以菲菲完全是脱轨了。对啊，所以他们就可以肆无忌惮的在这个足球运动管理中心、中国体育总局底下所谓的中国足协、所谓的中超、中甲什么职业联赛里面，他们肆意妄为，可以通过所有的这些一个运动员的转会里面吃了不知道多少钱。你以为光是什么？你以为恒大？不是一样吗？一样，只是他说是
民营企业，扯淡。许家印的钱是他的吗？没有一分钱是他的，都是银行的，对吧？那山东鲁能也是国企呀，那就说了，那中和国安呢？私企呀，是吗？那钱怎么随便弄？是不是？有国际的中心，那这些钱是你个人的吗？河南建业，啊，你们所谓的徐明、王健林这些钱，你们有一个算一个，谁敢吹牛逼说他们自己的？这是我亲自在的，对吧？当时徐明也叫私企呀，最有钱的呀，对吧？一个赛德龙都能从农行贷7亿出来，赛德龙热水器谁用过？你们这对吧？连听都没听说过，随便一个，对吧？这就是徐明干的呀。这钱呢？钱哪儿去了？是吧？一个道理，是吧？北京、上海、山东、广州、广东，钱哪儿去了？老百姓，我们的钱哪儿去了？通过一些说，通过足球，通过体育，通过当官所欲这些人啊。当时说了，为了媚上，说习近平喜欢足球，好了，大家一哄而上。为什么？我靠！一看许家印在他跟飞机上，他讲了20多分钟，我靠！这一下大家都他妈的是吧，神经病了，感觉哦，这个要去啊，大家都干了，是吧？你为什么一下子这么多钱？包括什么河北、华夏，包括最后这些恒大，包括上港，他拿这么多钱。啊，出来玩这个，弄一个，为什么吗？不就是为了讨好上层，最后打着旗号，完了自己把钱洗出来，通过一些经济，完了最后把钱捞到自己手里，对吧？大的多捞点，小的吃少点，对吧？自己的鱼虾吃下，海米就是这样，菲菲，太可怕了。都是拿一个东西当一个载体，当一个说事儿的啊。说到了这些上岗的，那当时还正在不在使劲的干，对吧？你许家印能干，我靠，我韩正不得干？你韩正能干，所谓的什么中信，所谓的这些的周金辉，他不得干，对吧？那一看，那面许家印得干呢。是吧？你不能拉下来，那傅立也得干，是吧？李思廉、什么张力他们也得干呢。所有的大家一块儿都去。苏宁，你想想吧，干了也得了中超冠军，完了就不干了。你想一想，菲菲，全世界没有这么玩的。在中共的体制底下环境里，就成了今天这个样子，啊，特别特别的悲哀。真的，最后受损的是什么？所有的这些老百姓啊。所有的这些教练员、运动员、从业人员，